春运虽然已经进入尾声，然而在合浮线、曲九线等八条铁路线上，有一支四人组成的鹰眼小队仍在岗位上坚守。春运期间，他们要对3000多公里的铁路线路进行巡检，并且每天还要盯着电脑对7万多张图片找查，及时找出问题通知检修，默默守护每一位旅客的安全。零点整，4C 接触网检测车和往常一样，以每小时80多公里的速度从婺源接触网工区出发。为了对接触网设备进行检查，每次作业前，他们都先要把高清摄像头擦拭干净。这20个相机拍出来的画面具有4200万的高清像素。整个春运期间，江西大部分地区几乎都持续阴雨天，线路上的鸟窝极易造成接触网设备短路跳闸，严重的话会影响到动车组的安全运行，所以他们发现后必须迅速处理，以免留有后患。我们也自称为鹰眼小队，就像那个老鹰能在很高的高空看得很小的动物一样，我们这个也不会放过任何一个微小的缺陷。通过沿线拍照把好第一道关后，后续把查找准核准也不容易，这更要考验他们肉眼的识别能力，每晚都要从7万多张图片中找出问题。我们每个人身上都会带着眼药水，因为这个屏幕看久了眼睛会涩，所以我们经常看久了要滴两滴眼药水，让保持看得会更清晰一点。经过4个小时170公里的巡线下来，他们一共发现了20多处隐患点，并全部交由相关工区整治完毕。这支90后为主的年轻队伍也渐渐成熟稳重细致，已经成为了给接触网设备体检的一把好手。